您好，现在为您介绍关键专利模组化 MT1 手压台，使用一般皮革打印工具。一般皮革打印工具呢，大约是11公分。那11公分的话呢，我们手压台装的孔呢，大致上是第10跟第11个孔。锁好后呢，我们使用3分夹头把打印工具稍微给夹住，先不用太紧，然后我们先装上3分夹头，固定好。那我们再来调整打印工具到您要的角度。好了以后呢，我们把铝板放上，也可以稍微固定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来打印。打印，我们先把皮革呢先给打湿。好，我们对着我们要打印的方向呢，轻轻一压。好，再继续顺着您要打印的方向，那你操作越来越多次的话呢，越熟手的话呢，速度和角度呢也会越来越快，越方便。那这操作过程当中呢，几乎是没有声音的，也不会影响到邻居，很方便。如果要更换工具的话呢，我们把铝片拆下，好，3分夹头放松。那我们也可以再换上不同的印花工具，这样子就可以。未来也会推出磁吸系统，可以快速更换配件。谢谢。